我们现在到达了小罗旗山大草原。着了，下雨了，骡子下响起了。我有伞，我不怕。雨着了，下大雨了。有太阳的，雨都不好多哈，它在下雨，看到没有？那个雨真的还不小。好些的才走，老子靠！这个路儿看哈，刚好能踩个脚，看边上都是悬崖。长得对着那个剪嘛，长得对红公子尖儿。看那大雨啊，不了吧？我就伞打起了，等一会儿。有地头那喊，那咱快大家，你听啊。咱不好过去说就。这咋的？没得挨壳。想蹭下，上城下，谁去这儿坐会儿啊？你那咱快比大先。对，那个雨要小起说就。哎，伞。那个随时都是带的雨伞。我想没得那高。哎，找个宽敞地方坐。哎呀，你那些，你那些，你坐哪里去啊？走来这不落垮石头。我，你那个地方躲雨还安逸个。哎，安逸很。下雨了，再躲一下再走。耍把圈。哎呀，先钻过去。嘿，看这好多五位子骡子，这地儿都五位子吗？看那么多了点，风吹了的吗？走了，接近2个小时了，马上要翻那个崖了。还虫草，还骡子？虫草。就是虫草嘛。想死你小伙子！把我哄回来。耍把卷。有没虫呀？我走到那个上拍的。哎呀，终于翻崖了！哎，这路都没得了，风就不了。川五嘎，又过了好太呢。还是暗了点儿。看到没？喊他不倒，他就不倒。这个是从到了前往小二乡走的高速公路捷径，最好的路。会跑200多。菌子啊，大脚瓜。不是的。咦，认不到，小区的啥菌子？认不到。飞虫。是什么动物？就他们死在路上的。哎呀，终于钻出山林了，看到天了。我们现在到达了小罗旗山大草原。看这里还有点那种草原的感觉，嘎路儿嘎。现在这里只有1户人了，以前有8户人。咩？哭吗？你是因为摸它没感觉？你摸？啊？你用手绑靠吗？你不你就把那个不好人好吗？你很好玩。这就是国家的羊圈。即便这个速度上了嘛，也可以在高头开农场搞。杨坡山村看，那是个大盆园，里面还有10人10马。是啊。篱笆园的，我蛋蛋给烂到，去，大声给烂。你看真好蛋那个头。嘿。老上海。马上到了，嘿。好，先归树上走。好了，好久了。我1个小时了。茅草房，看这全是养的蜂子，看到没有？这是蜂房，这也是养的蜂子。没淋雨啊？我们在天刚亮这儿下雨，
那不咋的，亲个了噻。长的长的。哦，等会儿补了哈儿。那有大天啊！有大哦，你咋的？你盯到没？我没领啊。啊，看那风车噻。那个桶很多。好多朋友很多。昨年我回来，我伯娘在这儿接我，今年伯娘都不在了。啊？领了。领了了，在青高粱上啊，那会儿啊，到树林头，我坐了一会儿。我这个还快。我们有伞。哎呀，个盒子。这他库房头2个桶。